中国人的国庆到底是哪一天？是台湾中华民国政府说的10月10日呢，还是中共宣扬的10月1日呢？有大陆民众支持10月10日才是国庆日的说法，并认为10月1日应该叫做国殇日。四川角马俱乐部发起人李宇在大陆最大微博网站上说，国庆是10月10号双十节。从法理上说，民国与这国我们只能认可一国，不然是犯罪。中华民国从法理上来说，它都还存在嘛，它的领土范围是包括台湾、大陆，现在认可中华民国的也很多。与李宇抱有相同见解的还有湖南民众李先生。在台湾的中华民国是正统、法统和道统的中国，是代表全体中国人民的唯一的合法政府。现在像你这种想法的大陆民众多吗？多多，很多。大陆网友商占明在新浪博客上表示，1949年10月1号是华人的国殇日。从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那一天起，老百姓的那个权利都被剥夺了呀，那么就等于是要反过来说了，是国殇了，不是国庆。从他建政以来60多年，全部都是以暴力和谎言治国的。湖北民众严先生则认为，中共其实并非合法政权，应该说中共当年犯了颠覆政权罪。当年的所谓的解放战争的话，它并不是一个很正义的一个战争的，它获得了政权的方式啊，也是不合法律的。按照今天的说法，也叫颠覆政权罪啊。要是按照今天的那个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法律，它也是不符合的。今天的人也是不可以这么做的。既然今天的人不可以这么做，那当年去这么做的人就一定不是对的。大陆民众渴望能享有自由民主的生活，百姓能安居乐业，维护自己的财产及权益。他们表示，要过上这样的生活，就只能等到中共垮台的那一天。新唐人记者熊斌、王明宇采访报道。